早上好呀，今天我们一起测试一下大疆 Action 4，它这个收音效果啊到底怎么样？那首先我是用的它这个机器自带的收音效果，然后麦克风呢并没有连接上。我们先来试一下，如果离近的话，你们可以听一下这个音质表现怎么样。那现在我们走远一点，来感受一下它走远了之后能听到的。其实现在大概也就1.5米左右，然后你们能听到吗？现在我们把这个麦克风呢给打开啊，这个也是个蓝牙连接的，然后我们直接打开啊，就可以很快的连接上这个麦克风啊，现在已经连接成功了。然后我们吸到这个衣领上，现在你们可以听一下这个收音效果到底怎么样。然后主要带了麦克风之后，它能解决的唯一的好处就是它可以离远一点讲话。那么我们可以离得比较远，这个距离2米多啊，它一样能够收听到这个声音。所以你们觉得这个收音效果怎么样？那旁边呢还有这个地铁站，所以这个声音还是比较吵杂的。它刚才你们也可以听到，就是带麦克风和没有带麦克风之间有什么区别？我自己不知道，所以你们判定一下到底效果怎么样。